片当中呢，我们了解了太多我们同胞的让我们感动的故事，但是人类的朋友呢，也别忘了他们。救了32条人命的搜救犬牺牲了，现在我们在照片上看到的就是救了32条人命的搜救犬，这是他留给我们的最后的影像。在他生命的最后时刻，这只军用搜救犬在废墟中又发现了一位大爷，他利索地钻了进去，哪知道废墟坍塌了。当战士们将其挖出的时候，发现军犬的内脏已经砸烂了。负责这位军犬的战士，人们叫他李指导，他抱着这只搜救犬就像抱自己的孩子一样，泪水满面。后来志愿者说，这只狗在这几天已经发现了35名幸存者，其中有32名获救。这些志愿者还说，晚上休息的时候四周很安静，可以隐约听到李指导的哭声，就像失去孩子父亲般伤痛的哭声。我们的确要谢谢我们自己，谢谢我们每一个人，但是也别忘了我们的朋友。